马良用神笔画了10个太阳，后羿去射，射破了天；女娲去补，还剩1个太阳；夸父去追，夸父追得累死了，倒地变成2座大山。大山挡在愚公家门前，愚公把山移走，山里蹦出了蝎子精和蛇精。幸好愚公院子里面种了7个葫芦籽，变了7个葫芦娃，打败了蝎子精和蛇精。可葫芦娃也怕妖精报复，7人抱团移民海外定居。由于身高不够，被当成了7个小矮人。一个公主不知被何人追赶，躲进了他们的房间。可公主还是掏出了恶毒皇后的毒苹果，刚咬一口就昏睡过去。这时乔布斯正在森林里散步，由于口渴进屋找水喝，看到了被咬的苹果，拿在手里突发奇想，制作了苹果手机。屏幕前的小哥哥小姐姐们买了智能手机，看到了我们的视频，疯狂的点击小红心和关注。他呀，咋的了？这小脸绷着啊！哎呀妈，这来你咋的了？哎呀妈，这小胖老娘们儿，这一天，哎呀，他呀，咋的了？跟老爷这是啊？生气啦？生气啦？哎呀妈，你行了，一个小女孩家家的这一天。